欢迎大家参加今日嘅许樹源教授网上圣经讲座嘅第五讲，题目系信从何来？亚伯拉罕嘅故事。之前嘅四个讲座咧都系上咗 YouTube 嘅，包括咗绵羊和山羊的比喻啦，敬畏上帝啦，从苦难得智慧啦，凭信心不凭眼见。所以欢迎大家在 YouTube 度系重温啦，另一方面亦都系与弟兄姊妹朋友分享。我首先介绍一下许教授自己啦。许教授是一位著名的电子电机的科学家，他历任香港大学同埋香港科技大学的电子电机工程学院的讲座教授。他今年年初咧就加入了新加坡南洋理工大学电子电机工程学院的讲座教授，同时都兼任伦敦的帝国理工学院的讲座教授，亦都是香港大学的荣休教授。许教授不单是一位教授，亦都是一位著名的发明家，他拥有几十项的电子的发明和专利。今天呢，我们很多谢许教授呢在我们当中，他借着亚伯拉罕的故事跟我们讲解信是怎么来的呢。这个故事非常长，所以呢我们会有分了两节。许教授先会讲讲信从何来这个事情，这个真理。然后呢我们有一段时间开放给大家去提问啦，反应咁样。之后呢许教授会继续去讲亚伯拉罕的故事的。所以我们开始之前呢，我们同心祷告啊。我们爱我们的神，我们感谢你，我们在网上面能够一同彼此认识，又在这里一同聆听你的话语。求主高抹许教授的口，让他所讲的都成为我们每一个人的帮助，特别在这个这么多弯曲拨茂的世界的里面，我们所能够找紧的就是主你自己。求你赐给我们你自己，是我们的信心之源，我们跟随你，恳求主对我们说话。我多谢主，奉耶稣基督圣名祷告，阿门。好了，我们将时间交给许教授。OK， 多谢阿 David 同埋阿 May 安排今日嘅聚会。多谢各位系响唔同地区一齐今日同时间参与嘅弟兄姊妹同埋朋友。咁我之前有四个讲座，头先阿 David 都提过啦。咁我今日嘅讲座咧系继续嘅，因为咧我今日讲嘅嘢咧，其实咧系会好多时都会系引用翻之前嗰四个讲座嗰啲嘅神学原则。咁我上一次讲凭信心不凭眼见多马的故事的时候呢，就有人提到一些的问题，咁之后亦都收到一些的问题的。所以今次呢我会继续是解释即是信心在圣经里面是什么意思，同埋呢我解释完一些神学的原则之后呢，我就会用亚伯拉罕的故事去睇返即是圣经里面讲的信心。咁亚伯拉罕是很特别的故事来的，因为呢圣经好少呢是有成14章其实是 chapter， 即是创世纪12到25章呢，是去14个 chapter 呢是去介绍一个人物的。咁所以我第二部分呢会讲亚伯拉罕故事的时候呢会比较长少少。咁但希望大家都是有即是忍耐，因为呢如果你明白到整个故事的结构呢，你就会睇到其实神呢留低一些很重要很宝贵的功课给我哋。咁我开始的时候呢就会首先是讲第一部分先，是信从何来。上次讲完之后呢，我都收到一些的信息，一些的问题，就是有很多时候呢我们会听到很多人问一些问题，例如说我希望有你的信心，或者我不够信心。那有些就问怎样可以增加信心呢？有些人就会甚至讲呢，他说我没有信心的恩赐，所以即是信不信神其实跟我没有关系，因为如果上帝信心是上帝的恩赐，他不给我，那跟我无关啊，这样啊。有些人有这样的想法的。有些人就会说，如果信心是神的恩赐，为什么耶稣基督又会责备人会少信呢？因为如果是恩赐是你给我，那么多
多同少關我咩事咧？咁樣嚇係嘛？我哋會好多時喺教會裏邊，就算耐都好咧，都會有呢啲嘅疑問喺度。咁最後就係信心，如果係神嘅恩賜，信唔信上帝嘅責任，同我有冇關係咧？咁樣咁，我今日咧就會嘗試去啊講咗神確嘅原則之後咧，就會去解答呢啲嘅問題。咁我今日講嘅係頭先我講嘅兩部分啦。第一部分就係講信心從何而來。跟住就會講第二部分，咁中間咧，我哋會有一段好短嘅即係答問時間咁樣，咁我會講第一部分先。嗱，我要再重新係講我哋今日講信心嗰個內容，因為我上次都提及到咧，中文字信心呢個字咧係可以好廣泛嘅。有啲學生如果佢準備考試，佢話佢有把握去考得好，或者一個運動家佢好受咗好嚴格嘅訓練，佢好有信心攞獎咁樣咧，嗰類嘅信心唔係我今日想講嘅嘢。咁甚至有近期有啲人問，誒、哎、打針打邊一隻藥係好啊？有對邊只藥有信心啊？咁樣，咁我哋今日個信心嘅對象咧，唔係我哋講緊頭先考試啊、啊攞獎啊，或者藥物邊只好邊只唔好，唔係講嗰啲。今日我講嘅信心咧，係集中係有三個範疇嘅。第一個咧，信心嘅對象。啊，信心嘅對象，我哋講緊係上帝嘅存在同埋上帝説話，即係上帝嘅啟示。我哋係個範圍收窄到，淨係講依樣嘢嘅啫。咁所以同一個人佢有冇信心做某件事咧，嗰、那個對象唔同我哋冇關嘅。亦都我哋唔好搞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搞唔清楚咧，就經常問啲問題啊，就係嗰個信心嘅對象咧，其實同聖經冇關係嘅嘢嚟嘅。咁我哋今日講嘅聖經嘅啊，我哋信心嘅對象係上帝同埋上帝嘅啟示。而我上次亦都提過咧，就係、是、信心嘅特性咧係有三樣嘅，係要明白。即是说神给我有足够的理智去明白神的说话，但是我们人的理智有限的，所以呢去到某个程度 用尽我们的理智之后呢，我们要开放我们的心灵，在一个即 超理性的，即是超过我们理性范围以外呢，是去接受上帝的教训，去依靠他。最后呢，信心呢还要有行为的，即是 put faith into practice into action， 咁冇行為嘅信心係死嘅，冇意思嘅，咁所以信心有三個範疇喺度。今日我會加多比上次多一個term， 就係咧信實個 faithfulness， 信心有個基礎，呢個基礎咧係上帝嘅信實，就係上帝嘅屬性之一。信實即係話咧，神講咗嘅嘢咧一定會發生嘅，即係神係可靠嘅。咁我哋今日，我哋会迟啲喺亚伯拉罕个故事里边，我就会睇到神呢个嘅属性。嗱，我上次提到呢、这个啊，用过呢个嘅图片去介绍咧，系我哋人理智同上帝嗰个嘅关系。上帝俾人咧系做最高理智嘅受造之物，但系我哋最有智慧都好咧，唔表示我哋可以明白上帝，因为喺在約翰福音一開始的時候跟我們提到呢，就是太初有道，道與神同在，道就是神，這個道就是上帝。原來呢，我們說的真理呢，不是人想出來的一些哲學思想，什麼主義都不是，我們說的真理就是神，活生生神本身就是真理，祂就是真理的本體，所以祂表達出來的事就是真理，他表达他每一句说话都是真理，都是绝对的真理。那上帝是无限智慧，他比人最好的智慧都好，最高的智慧都好，我们都是有限的。那我上次就用这两个图片去给、做个举例。凡是一个由更高智慧向低一层智慧显示的，我们叫做启示。所以呢，我们人呢可以教一些动物做一些行为呢，他们本身的智慧是不懂的，但高一层智慧可以教他。咁例如話，我上次用個例子就係我哋響馬術比賽，我哋一啲騎馬嘅人可以令到啲馬識跳舞，嚇、这個就係嗰、那個啟示嚇。咁、同一樣咧，上帝俾我哋嘅啟示咧，有部分係超過人係可以明白到嘅嚇。咁、嗰部分咧，我哋叫做係超過人嘅理性嗰部分嚇。咁、依部分咧，我哋要憑信心去領受嚇咁、樣。咁如果你憑信心領受嘅時候咧，你對上帝嘅認識咧就会扩大。但是呢，我就算我哋明白晒上帝嘅启示都好呢，我哋要明白我哋有一个
限制，就是我们永远都不会完完全全明白上帝。即如果我是我这样做的，我们可以完全明白上帝，我就是个上帝。所以呢我们就有这个这限制在这里，我们要接受。因为上帝的概念意念是永远是高过我们。正如 我以前养一只狗都好呢，即 我做研究，我听音乐呢，我不会跟他解释。所以上帝有很多东西呢他没有跟我们讲的，因为我们有限的智慧是明白不到的。所以我们要明白这件事。所以唐仲明牧师呢，他曾经提过一个很重要的概念，他说呢，上帝可以创造人的理性，但人的理性呢不可以创造上帝。人如果只是靠自己的理性呢，只可以是做一个假神或者偶像。那我上次的讲座里面呢，就曾经用两个引用两个的例子。在古时的例子呢，就是当摩西上山是等接受十诫的时候呢，好耐都没落到山，那下边以色列人呢就做他们的耶和华，用一个做一个金牛去代表他们耶和华。因为他们要用他的理智，他们想接受一个神是他理智上可以塑造到的，他理智上明白到接受到的神。那今天人都是一样的，人我们很多时候我理智上明白不到，人就会拒绝不要这个上帝。那在现代的例子就是现在很多的哲学家呢，他用人的理智去推敲一个上帝是怎样。那最出名的例子就是幽默的一个哲学家的例子，他就一个推论就是说，如果上帝是至善的，他就不会容忍罪恶发生，如果上帝是全能呢，他就应该制止罪恶发生，但是呢世间上有苦难和罪恶，所以呢他的推论就是这个上帝不可以同时间是至善或者是全能，所以他推论出来这个上帝是假神来的，不是真神来的。那很多人呢只是停留在他人 有限的理智里面呢，就兜兜转转只是看到这个假神，所以他看不到真正的上帝。那 我在第三个圣经分享的时候，我讲约伯的时候呢，我就解释回原来约伯一早已经看到这个上帝是有绝对主权的上帝，是不受人的塑造或者限制的。真正的上帝是不是由我们去定他是怎样，是他启示给我们知道的。所以 我在上一次的讲座里面呢，我就有几个重点提出的，就是说当人呢是被用尽上帝给我们的智慧的时候呢，即是用尽理智的极限的时候呢，我们要是去开放我们的心灵，凭信心是接受神的说话。那好像一个滤镜这样，如果人呢用一个滤镜，我接受到的我才要，我接受不到的我不要呢，你永远见不到上帝的启示的全面。所以人只是可以看到一部分，就看不到全部分。那对其实在我们在教会里面内的人来讲都要留意的，因为呢好长时间呢，如果我们不看圣经，不去慢慢去建立一个即是正确的神学的观念，了解这个上帝的启示呢，我们可能长时间都是敬拜一个假神，我们心目中的一个假神的一个的偶像在里面。啊、所以看圣经去听到呢是很重要，因为是不停去纠正我们 对上帝这个的观念。但是我们就算去到尽看完上帝的启示都好呢，都不可能 完全明白神，我们要明白这个的限制。但是如果我们不尽量去明白上帝的启示，我们也都敬拜不到一个真正的上帝。咁我哋就变咗我哋个思想，人嘅思想变咗个格咁样，淨係隔咗我想要嘅嘢，其他好多上帝嘅启示我哋就睇唔到㗎。咁我今而家开始呢，我做完个介绍之后呢，我就讲讲信心从边度嚟。喺罗马书圣灵感动保罗呢，係讲咗一个好重要嘅神学概念。请听我读出。在罗马书第十章十一、十四到十七节呢，就这样讲，他说呢，然而人或没有信他，怎能求告他呢？没有听见他，怎能信他呢？没有人传扬，怎能听见？如果没有蒙差遣，怎能传扬？如经上说，那些传美事报喜讯的人，他们的脚中多美。但是并不是所有人都顺从福音，因为以赛亚说，主啊，我们所传的有谁信呢？可见信心是从所听的道来的，所听的道是藉着基督的话来的。嗱，呢段经文呢，如果你睇翻保罗写咧，佢系一个反面，从后边讲翻去前边嘅一个嘅论述嘅方法嚟嘅。吓，如果你见到咧，佢系最后有人求告，开始咧就系、是。有人差遣，如果我们将
保罗这段的说话呢由正面由前开始讲回 去到最结尾呢，那你就会容易一点明白了。请听我尝试将 这个说话调回转来个次序来讲。我会由第十五章开始讲起先。如果你大家留意呢，我用颜色去一环一环扣住这四句说话。由差遣开始呢，你见到有传扬。传扬听见之后呢就有信。信愣住这里呢就是求告。如果我用正面 由开始读到后尾就会这样读的，我就会将它读成 如果由上帝差遣人，人就去传扬福音。如果有人传扬福音就有人听见。如果有人听见就有人会相信。如果有人相信就人这些信的人就会求告神。这样看是不是很容易很多啊？但是呢 这个说话如果我这样看的时候也都留意一句说话，就是说呢不是所有人都顺从福音的。这个是一个我们要明白的一个的实际的情况。为什么呢？因为去回我第一次讲到我解释撒种的比喻。因为耶稣基督讲过，如果你不明白撒种的比喻，你就其他神的耶稣基督的比喻你都不明白。撒种的比喻里面讲了四种的土壤，是一些路边的石地，代表人的心硬的人。浅土代表一些是好快脆听一听到觉得挺好，但是就没心再追求的人。荆棘是代表一些土壤，一些人心是 他又想听到，但是他很多其他的名利富贵更加重要对他来讲。那好土呢就是那些尊敬上帝说话尊敬上帝的人。那所以整个撒种比喻里面呢就讲了一个很重要的信息，只是那些尊敬上帝和尊敬上帝说话的人才可以被改造，才会结果子，即是才会 神的灵呢是将他生命改造，将他灵魂苏醒。啊，所以呢这里也都讲到不是所有人听从福音的。啊，所以如果我们将整个结构讲出来，这里的结构就是说呢上帝差遣人去传神的道，人听见道，有些人会信，而信的人就会去懂得求告上帝。那这些信的人是什么人呢？就是好土，就是说那些心灵那心人的内心尊敬上帝和上帝说话的人。这些人呢是被圣灵将他灵魂苏醒了，对上帝的说话有反应的。所以今天我们讲同人讲福音，很多人对上帝说话没有反应，他们是一听完之后不单止没有反应，有些人是反感的，心很硬的。有些人听下阿伯拍头，但他都没有兴趣 去跟的。啊，所以呢真正得救的人呢是被灵魂苏醒，圣灵苏醒，灵魂苏醒我们，的人。啊，只是一个很小部分的人是得救的。啊，大家留意，哦，原来呢整个信心的开始呢是跟得救有关的。啊，跟着我们会再看下去第二部分我们就看到。啊，所以呢真是信的人呢听了道之后，啊，他有个谦卑的心，他尊重上帝的说话，圣灵就苏醒他的灵魂，那他就可以开始对上帝的说话有反应，开始去明白。啊，第一部分呢，第一个步骤就是信，啊，道是哪里来呢？是听道而来，啊，这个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祈求了，信心是从祈求而来的。当你一开始你认罪悔改，第一个信心去接受耶稣基督的时候呢，圣灵将你的心重整。但是呢人的信心有多有少的，这个是在乎我们对上帝渴望有多少，想认识他有多少去祈求。所以呢你看到呢在路加福音那些使徒都知道自己是信心少的，所以他求耶稣基督请你加添我们的信心，即是说 信心是可以祈祷求神加添的。啊，所以耶稣基督他亲自讲过，他说你们要祈求要寻找要叩门，啊，凡寻祈求的就得着，寻找的就寻见，叩门的就给他们开门。这些祈求寻找不是讲名利富贵，啊，财富金银珠宝，不是那些，圣经讲得很清楚，神是耶稣基督是讲你祈求是圣灵，因为圣灵是可以将我们的心重整翻，看我们见到我们的光景，然后将神那个教训重整翻我们的生命。但是这个信心的多和少，人的改变快和慢呢是在乎我们的心。啊，所以耶稣基督
在撒種的比喻都提到，他有的還要給他，沒有的連他有的都要奪去。這個有的是說你有心追求上帝 的人，上帝會給你更多，沒有心追求的呢連有都攞埋。所以剛才答回一個問題，就是為什麼耶穌基督 說我們小信，即是我們不求，我們不想要多一點，有時我們的靈命停在一個階段 就沒有長進。咁耶稣基督话我哋小信，就因为我哋冇长进。第三个方面同信心有关，就系系同试炼有关嘅。我哋上次都提到，信心系经过试炼就会更加宝贵。咁所以彼得佢提到话，你冇见过耶稣基督，你哋却爱他，虽然见唔到佢，但系信佢。因此你们有无法形容满有荣耀的大喜乐，得到你们信心的果效，就是灵魂得救。所以大家看到呢，信心和得救是相扣住的。信心第一个步骤和得救呢是挂钩的。所以即是我们圣经里面讲的信心，是讲一个人得救了之后，走那条由得救到成圣之路那个阶段 的发展。信心也可以是建立积聚，是被坚固的。现在我们跟着就会明白了这三个，就是圣道是由听道而来的，整个信心源于上帝，是上帝的恩赐。但虽然是上帝的恩赐，上帝是很愿意给我们，但是都要我们的心去要才得。所以人如果不要呢，不是上帝不给你，是你不要的。所以很多人是心硬，对上帝没兴趣，好像这里三个土壤，对上帝说话是不尊重的。神想给他们，他们都不要。这里我们看到信心里面是可以慢慢成长的，是可以继续坚固下去，可以由祈求而得着更多，跟着坚固之后经历了神更加坚固，继续信心继续增长下去。咁同我哋得救嘅生命係有关嘅，係挂钩嘅。我哋而家睇緊四个有关信心嘅教导喺新约里面。第一个喺马可福音。咁当时呢，耶稣呢係医治一个手枯嘅人，即係个手坏咗嘅人。咁当时呢，有啲众人係窥探耶稣。呢众人係咩嘢呢？係咩人呢？就係呢啲第六节有讲啦，法利赛人、希律党嘅人在内。咁佢去睇偷睇耶稣会唔会喺安息日里面医好呢个人。嗱，呢批人呢对呢个人医唔医得返好冇怜悯心㗎喎。佢哋去到睇耶稣做呢啲神迹医病赶鬼嘅事呢，个目标只有一个，控告佢，除掉佢。咁耶稣呢为咗佢哋咁样呢，心个心刚硬而难过。所以呢啲法利赛人唔系上帝唔俾信心佢哋。但这些人他对上帝根本上没兴趣，他的心是刚硬的。所以信心和得救是挂钩的。如果人心对上帝的说话不尊重，好像心硬的石地，浅土没根的，荆棘有其他东西更加重要的，对过神的说话的。这些人是不会有发生作用的，不是神不给他们，是他们不要。这个是第一个例子。再看第二个例子，耶稣论到约翰的时候，在路加福音第七章，他说这个约翰是施洗约翰，是比妇人所生的，没有一个比施洗约翰更加大，但在神的国里面呢，他是最小的那个。跟着讲到众人和税吏，税吏是当时是跟罪人挂钩的。一讲税利，因为税利是为那些罗马人合作去压迫那些以色列人，所以呢人对税利这些人是看不起的。那众人和税利呢就接受施洗约翰叫他们悔改的洗礼，但是法利赛人和那些律法师呢，那些经学家呢不接受约翰的洗礼，因为他们觉得他们没有罪嘛，他们是拒绝上帝给他们的美意，就是说呢不是上帝不想赐恩给他们，而是他们不要，他们拒绝。跟刚才一样，刚才他们是刚硬的心刚硬，他们只是想去针对耶稣基督。其实今天都是一样，有很多人是这样的。我很多朋友，我跟他传福音的时候，
佢唔会考虑圣经里边神耶稣基督啲教训系点样美好、点样公义、点样圣洁。佢哋嘅集中点就系话圣经里边边一段系错吓，依两个对比有少少问题，唔可靠。可能佢成本圣经里边咧，佢可能有0.1% 嘅嘢佢唔肯定，但佢会抹杀咗99.9% 嘅嘢，佢唔考虑嘅，因为佢集中就系去针对圣经，想证明上帝系唔存在吓。咁所以咧，无论上帝讲乜都冇用嘅。好呢度例呢句说话例子嚟讲，佢话施洗约翰嚟到唔食饭唔饮酒吓，施洗约翰系食啊蜜糖吓，食嗰啲嘢嗰啲啊 insects。咁嗰啲人就话佢鬼附嘅。耶稣嚟到又吃又喝，同啲罪人一齐，佢又话耶稣好酒吓，同啲罪人一齐。即系无论神嘅仆人做乜嘢都好咧，其实佢对佢对一啲心硬嘅人嚟讲系冇意义嘅，佢都唔会听嘅吓。所以唔系上帝唔俾信心佢哋，而系佢哋拒绝个救恩吓。佢哋对佢哋唔尊重上帝嘅说话先。咁另外一个例子就系响路加福音又系第七章吓。咁一个法利赛人叫西门嘅法利赛人吓，就请耶稣佢屋企食饭。咁但系咧，其实佢就想即系睇下究竟耶稣系一个咩嘅人。咁但佢到请耶稣去咧，又冇尊重佢，又冇同佢洗脚。咁当时咧有个罪人，呢度讲到一个女嘅罪人，就去到耶稣面前，将一啲好贵重嘅香膏咧，系淋落耶稣嘅脚度，用眼泪同佢洗脚，用头发同佢抹干。咁个法利赛人见到咧，个心里边就去议论：，哇！如果耶稣知道系真系先知咧，佢就知道摸佢嘅人系咩人？呢个系咩人咧？佢心里边谂：呢个系个罪人。当佢咁谂嘅时候，即系话我系好过佢，我唔系个罪人。哇！耶稣基督，如果你先知，你一定知道呢个系罪人。吓，佢觉得自己系自义啊，自我为义，即系我系一个义人，佢唔系一个好人。咁耶稣基督问佢一个好重要嘅问题，佢话：西门，我有个问题，有个说话同你讲。佢话：如果一个债主赦免两个唔同欠债嘅人，一个500银币，一个系50，即系一个多一个少，两个都无力偿还，债主就豁免咗呢两个人。边个会爱佢多啲咧？咁西门就讲：那个多恩免的，即系欠得多而被赦免多嘅人。咁耶稣就话：你嘅判断系啱啦。咁跟住佢转身就同呢、这个有罪嘅女人讲：你嘅罪都系得到赦免，因为你爱多吓、啊，跟住你嘅罪赦免咗、啊、所以你睇到咧，信心咧系同救恩有关嘅，信就救咗呢个女人。信救呢个女人，但呢个信嘅多少咧，同你对你自己嘅罪嘅认知有关。因为当你知道你有几多嘅罪，你愿意面对你有几多嘅罪，亦都明白耶稣基督喺十字架上为你流血个代价，你对神嘅爱就多啦。吓，你对你知罪嘅时候，你知有几多自己嘅罪，你对上帝嘅爱又系同一样嘅回应。咁你相信上帝。信就连埋救恩一起跟住嚟，咁呢个咧，你睇到呢个系一个好土啊！呢个女人，佢系对上帝嘅说话系尊重嘅。呢个西门，佢当时嚟讲咧，连耶稣基督基本嘅礼貌都冇吓，咁所以佢系其实佢对上帝冇咁尊重，所以你睇到个分别喺度。啊，最后一个例子就系一个百夫长，一个系外邦人嘅例子。百夫长佢唔系一个犹太人。他有个仆人病了，他就请一些犹太人去请耶稣来医他的仆人，不是他自己，是他的仆人。啊、当耶稣答应了他的时候，未到他家，他就派人去跟耶稣说，他说主啊，你不用来路加来到我这里，你一说一句说话就行了，不用来了、啊。他就好像我上次讲耶稣基督的教训，那些未看见就相信上帝的人，是有福了。这个百夫长虽然他不是基督徒，但他已经知道耶稣基督是有能力，是上帝的儿子、啊、所以耶稣基督就说你的信心、啊、在以色列人中都没有见过、啊、这个信呢是叫人得生命的、啊、所以呢记住信，我们圣经讲的信心是跟一个人的得救和一个得救了的基督徒的生活是有关的。最后我做一个在第一段一个结束的时候，我就用这个图表 去解释。我们整个信心的根基是上帝
和上帝的话，而他可靠，因为上帝是信实的。这个在我应该在讲亚伯拉罕的时候，我会再强去解释这个信实的观念。但信心是和得救挂钩的，所以第一个的信心就是当我认罪悔改相信耶稣基督做我救主的时候，这个的信心是第一步。这个 是靠圣灵将我们灵魂苏醒，我们才看到的。但是灵魂圣灵怎样会令我们灵魂苏醒呢？我们要有个谦卑的心去尊重上帝说话的心，才至圣灵会苏醒我们。但是呢，这个救赎是一刻的，得救是一刻的，但是成圣的过程就一世的了。所以圣经里面很多时候讲的信心呢，就是一个信心旅程上的教训来的。这里面呢，圣经里有讲到本于信以至于信，这个说话呢开头很难解的，我想了很久都不明白，后来我才明白，第一个信就是这里神的信实，神的说话，神的信实，因为神讲了的说话一定会执行的。我们当基于上帝给我们的话，我们相信我们得救，得救之后呢，我们会凭我们凭这个旅程的经历，我们的信心会增加。当我们听到明白到的时候，我们开始心灵上去倚靠，我们去祈求。跟着我们遇到试炼，在试炼里面将我们的信心 put into practice， 行出来，有时成功有时不成功。好像我第一次讲就是 N 加1那个理论，我们将上帝的说话行出来，有时得有时不得，但我们不停行的时候呢，就会看到上帝的手带着我们。那我们经历到上帝的信实的时候呢，我们的信心就会增加，就会增长。那最后成圣的目标就是像耶稣基督一样，让圣灵将我们的生命重整回，我们过一个好像像基督的生活，好叫我们可以在天国将来是和与神和好的。但是整个过程里面呢，圣道跟我们强调一样东西，是甘心乐意的。所以如果大家今天已经信了耶稣的人，你觉得你还要上帝不停要跟上帝去挣扎的时候呢，多些要反省，因为上帝是想我们是甘心乐意去跟他，上帝不会勉强我们跟他。我待会最后的结尾的时候，我会再回来讲这个图表。这个就是我想即 summarize 翻我头先讲信心嗰个嘅原则。咁我答埋呢个几个问题之后呢，我哋就可以 open 个forum， 可以大家去问问题。答翻头先嗰几个问题先。有啲人话我希望有你嘅信心，或者见到一啲嘅即教会嘅朋友话我希望好似你咁样。咁其实呢唔需要嘅。我哋应该呢係集中係睇上帝嘅信实。因为人嘅信心都会摇摆嘅。但神的信实是不变的，所以我们的依靠不是见到人家其他人的信心有我们就会有，不是，我们的信是基于上帝的信实，所以我们定睛看着上帝的信实。如果说我不够信心呢，你祈求就可以了，神说我们可以祈求，你想要多少，神会给你要求的更多的，给你有的会给更多，没的连有都拿了。这个就是属灵那个属灵恩赐的原则。那如何可以加添信心呢？祈祷，经历这些试炼，然后就坚固我们的信心。那我们又会再求神，即是给我们更大的一步，凭信心去行。有些人说啊，不关我事啊，我没有信心的恩赐，其实错的。如果你说你没有信心的恩赐呢，原因很简单，因为你拒绝了上帝。你心硬，你拒绝了上帝，不是上帝不给恩赐你，不是上帝不乐意给恩赐你，而是你不尊重上帝的说话，你拒绝了他。如果信心是神的恩赐，为什么耶稣基督责备人少信？因为呢，我们在个信心的旅程里面呢，我们很多时候呢是停留在这里。很多的教会的朋友呢，可能大部分时间停留在得救之后就停了，没有增长的。我们要小心，如果是我们是这样的光景，当我们停留在这里不动的时候，耶稣基督就说我们小信，因为我们还有很多可以行，上帝是很乐意祝福我们，但我们不问他，我们停了在这里不动，所以上帝说我们为什么你们小信的人，小信的人不是没信的，是有信的，
是少的、啊、所以我们走这个信心的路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祈求倚靠顺服、啊、那的时候呢，我们基于 以往神回望回首望回转头，上帝几时恩待过我，慢慢我们的信心就越来越坚固，那就这个信心的增长就会越来越多，就不要停留在这里，一停留在这里，耶稣基督就会说我们小信的人、啊、为什么你不动啊，这样啊。好啦，咁我去到呢度时候，我停一停、啊、接受一啲问题先。阿、啊、David， 你可以请大家、啊、如果想发问，系欢迎大家去提问嘅、啊，大概有三四分钟时间，你可以按住自己嘅麦就可以讲嘅。或者我先问呢个问题先啦。其实我即系神俾信心咧。是視乎我們有沒有願意接受的心，是不是、嗯、其實我自己過往我在未信主之前呢，我都是很強硬的一個人，就是很不願意相信、甚至人家說即是咬到人家都不信那隻，但是之後呢神就憐憫我，又在有機會呢，我就因為誤會了一個的茶經的這個聚會，又喝茶的走了去茶經班，結果呢就信了主。咁係點解咧？咁我係唔信噶嘛，我本來係冇嗰個嘅，我係一個嘅，即係唔係好嘅土嚟噶嘛。但係神係點解憐憫咗我？咁啊，對於其他嗰啲人，佢哋都係硬心啦，但係又冇一啲信主，係點解咧？那個分別喺邊度咧？或者一個人信主其實係聖靈嘅工作，咁但係咧你要留意咧，我哋個心可能係硬嘅。我哋大部分信主嘅人信主之前都系硬嘅，因为我哋已经俾罪系感染咗咧，我哋系灵性上系死，每个人都死灵性上死咗嘅，除咗圣灵系软化我哋个心，咁所以咧你留意到咧，圣灵嘅工作就系点咧？就系、是、佢一早咧，佢知我哋心硬，所以佢就揾人嚟同我哋讲福音。嗱、啊，我哋都系抗拒嘅，仲系抗拒嘅，咁但系咧，神嘅说话其实融化紧我哋，软化紧我哋嘅心嘅。佢軟化緊我嘅心到一個地步咧，我哋開始係尊重佢啊！到我哋一開始一尊重佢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做一個決定啊，就係、是、我認罪悔改，接受佢。咁所以一個過程，我哋每個人都係心硬嘅，冇一個人一出世心軟嘅，對上帝嘅説話啊！所以我諗我哋每一個人個經歷都係喺呢方面係一樣嘅。咁但系成个过程里边系好奇妙，咁我哋人嘅理智系唔可以逐个 process 逐个一个阶段去解释吓。有冇其他问题咧？我最近學習咧就去唔去神啦，因為祈禱咧，我哋有時候希望搖動神嘅手咧，咁樣，所以有啲親人啊，或者佢哋未信主咧，就係不斷嘅禱告，去嚟去神，唔知啱唔啱啊？睇許教授想請問咧，如果一個人如果真係，頭先你講係停留嗰個階段咧，神會唔會係由得我哋咧？定係要或者要我哋點講？有一日明白啦，嚟到面前去祈求、去求信心咧，咁可能會好耐先至會即係醒覺喎。係啊，每個人嗰、那個成長個路程。都会不同的，有些是很快脆，好像约瑟那样，他17岁已经学得去敬畏上帝，有些是先知去到死的时候才认罪悔改、啊、所以我想我们每个人的条路都会不同，但是、如果今天我们已经知道上帝很清楚神的说话的时候呢，其实今天已经上帝已经是催促我们要在灵性上要更加长进的，即系无论我哋咩年纪，今日如果听紧呢个道嘅人，可能系十几岁嘅，可能系七八十岁嘅，就是、今日开始嘅，继续要响灵性上要增长嘅。
因为 我相信冇一个人系耶稣，即系神要佢得救之后坐喺度等入天国嘅，冇嘅。因为呢个唔系神拯救我哋嘅目的，神拯救我哋目的就系活像基督与上帝和好啊。所以任何一个人如果佢唔系甘心乐意想同上帝一齐嘅时候咧，要小心，因为圣经度好清楚讲，得救嘅人数系少，而当耶和华晓谕摩西嘅时候。起帐幕即建教会的时候，他讲得很清楚，是甘心乐意那些他才要的，不是勉强的。所以我们基督徒要自己反省，因为圣经我第一次讲过讲到绵羊和山羊的故事是很震撼性的，因为去到审判那一天，突然间你说耶稣基督说我从来不认识你，所以我们知道了耶稣基督或者神在圣经里面讲的 教导，不要有他，这些是绝对真理来的，绝对真理不会变的。所以说如果是醒觉了，这一刻醒觉了，所以就去到神的面前 去祈求他赐我信心，是不是这样的意思？是啊，你 求信心，然后呢神可能会给你很多的经历，你试着凭信心将神的说话行出来，你可能第一次不得，第二次不得，但你继续行。咁你喺呢度，当你个心系愿意将神嘅说话行出嚟嘅时候，即系 put into practice， 啊，即系 faith in action， love in action 嘅时候，咁你会留意到咧，经历嘅时候里边咧，上帝嘅手开始拖住你，你经历到佢嘅信实，咁你知道佢系真嘅，佢真系你尊重佢，佢原来佢尊重翻你嘅，吓你做一个决定，可能对你嚟讲系好大损失嘅，但系神合意嘅，你愿意去做。咁上你会喺个过程里边望翻转头，你睇到上帝点祝福你。咁呢个就系经历到上帝嘅信实。咁你经历过之后咧，你会更加信上帝啦。所以呢个信心嘅增长就一步步咁上。第一个信系上帝嘅说话嘅信实，跟住你经历过呢个信实，你经历过好多嘅试炼，有时得，有时唔得，但系你经历当中，你睇到上帝嘅手拖住你。吓，当你尊重佢，你做一个决定，对你可能有损。但是上帝喜悦的，你会看到 他那个祝福在背后，你敢够胆去行，够胆去试，一步一步你就会越来越相信这个上帝，看到这个上帝的那个伟大。谢谢神。所以记住在荆棘里面，即是我还贪恋世界又想得永生的人要很留意，因为真正你神那个救恩是叫我们是活像基督与神和好，这个才是个目的，是甘心乐意的，不是勉勉强强的。不知道还有没有其他问题呢？有没有问题啊？如果第二次咧，我都有时间可以大家提问嘅。OK， 咁我开始继续第二部分吓。嗱，第二部分咧，我就会讲亚伯拉罕信同唔信嘅故事吓。点解咧？我唔系净系讲佢信吓，因为其实如果你睇翻亚伯拉罕响呢十。我今天会讲是十二章有关亚伯拉罕的故事，咁系讲到佢系献以撒嗰段吓，咁我哋会留意翻亚伯拉罕都有好多嘅即系失败嘅喺佢个信心旅程当中，但系点解我哋叫信心之父咧吓？咁我哋今日就希望我尝试去解释，咁因为经文比较长，所以咧我今日咧就会系将佢献以撒之前嘅九段嘅故事咧。是很简约的去介绍。其实每一段故事都可以是一个讲章来的，所以我没有可能是讲得太过详细，所以大家要希望明白。首先讲一讲那个创世纪的结构先，因为如果我们看亚伯拉罕，如果没有留意这个创世纪这个结构，我们就会看少了很多东西的。创世纪这个结构很特别的。他头嗰两章是讲神的创造，但是去到第三章就是讲亚当夏娃堕落，
啊、犯罪开始。咁犯罪之后咧、那个破坏咧，每次咧都会提到犯罪嘅嗰个原因，跟住有审判，跟住有恩典。例如话亚当夏娃犯罪之后，佢哋系唔守神嘅说话，所以犯罪。审判就系咧地受咒诅，人咧系会被逐出伊甸园。但神咧即刻已经有个恩典留低，就系将来会有个女人嘅后裔。是去战胜这个、啊、魔鬼，有神的怜悯准备了，有一件袍遮盖他们的羞耻。跟着去到该隐、啊、所以头两个 chapter 是创造，第三个 chapter 到第十个 chapter 呢就是破坏来的，是人的堕落的破坏。去到该隐呢，犯罪是什么呢？就是该隐杀了阿伯。审判呢，就是该隐被逐离开神的面，个土地都唔会为佢效力，但系个恩赐咧，就系、是、神已经啊让亚当一个儿子啊 Seth 啊赛特系代替亚伯，所以个救恩嗰、那个种子仍然系保留住。去到第六章喺呢度，去到第五章，人嘅败坏系增加得好快。去到第六章嘅第一节咧，有句说话，佢话人嘅思想尽都是恶。即是话咧，人当时谂嘅嘢咧，全部都系恶行嚟嘅。可能我哋而家想象唔到系点样。咁我依家去到讲啊毁灭所多玛嘅时候咧，我会翻翻转头提一提呢件啊，即系点解神要响旧约里边系一个大规模嘅毁灭吓。咁、啊、当时讲到咧，人嘅罪尽都是恶，而审判咧就系、是、洪水毁灭全地，但系救恩咧就系、是、挪亚嘅方舟吓、啊。所以每一次犯罪审判。但总有个救恩跟住嚟，咁跟住咧，我哋睇到咧，去到挪亚之后，巴别塔吓，啲、啊、人嘅犯罪系想与神同等啊，起个巴别塔去宣扬自己个伟大。神嘅审判就系将佢哋口音变乱，分散各地。但系救恩咧就由呢度嚟啦，就亚伯拉罕蒙拣选吓、啊，所以咧每一次讲上帝嘅启示嘅时候，逢亲系。讲信心咧，都系同救赎有关嘅，啊，都系同救赎有关嘅。嗱、啊，咁我哋睇睇亚伯拉罕个故事嗰、那个地理环境。亚伯拉罕咧，神原本系住喺吾尔呢个地方。嗱、啊，吾尔个地方咧，而家考古学发掘咧，系好多大屋嘅，系有啲大屋有几十间屋嘅，即系全部系相对系好富庶嘅地方。但系神咧就叫亚伯拉罕离开呢个地方，去迦南。咁當中咧，佢哋係沿住呢條河，因為點解咧？呢啲係啊比較你沿住河咧，就有水係有水源啊，所以佢哋沿住河咁去到呢度，再由呢度哈蘭咧就落迦南。咁十二章開始咧，就係佢哋去到呢度，神就催促佢唔好再留喺度啦，要落下邊呢度啊。亞伯拉罕佢行第一步嘅時候咧，由本來住一個大屋嘅城市，從此之後。嗰一百年咧，佢系住帐幕嘅，系一个好大嘅改变嚟。即系谂下，如果你住紧楼嘅，吓以后又系宅型，即系以后系住帐幕。吓亚伯拉罕一生就系由呢度开始走到去住呢啲帐幕，吓咁样好特别嘅一个人物。嗱，我哋睇睇十二章，十二章里边咧，神就第一次将神嘅约系启示俾亚伯拉罕。呢度咁讲，佢话耶和华对亚伯兰说：啊，当时佢未转名嘅，叫亚伯兰，你要离开本地本族父家，往我要你去嘅地方，我必叫你成为大国，必赐福给你，叫你嘅名为大，亦都要叫别人得福。为你祝福嘅，我会赐福佢；咒助你嘅，我会咒助佢哋。地上万族都要因你而得福。咁亚伯兰咧就照住耶和华嘅吩咐去做，咁佢侄仔罗德跟埋去。啊！佢嘅妻子同佢一齐跟埋去，咁就去开始落去迦南地。咁跟住神就话：我要将呢个地赐俾你哋后裔。咁耶和华就啊，所以亚伯兰就起个祭坛。嗱、啊，我想大家留意一样嘢，就系成个立约咧，全部系神主导嘅。亚伯拉罕系神拣选嘅，神主导嘅。如果你用英文，你睇到 I will, I will, I will, I will， 系单方面一耶稣系上帝写晒所有条件出嚟。
亚伯兰是没有任何参与整个立约的内容的。亚伯兰唯一可以做是什么呢？照住耶和华的吩咐。他的回应很特别，照住耶和华的吩咐是什么？就是他明白了个约之后，他倚靠和顺服，所以他起了个祭坛，即是好像说阿们，当上帝讲完个约的内容，他顺服，他明白之后他顺服，他倚靠他，跟着 say 阿们，敬拜上帝，就是这样的意思。所以整个的约第一次的启示开始呢，全部神单方面主导整个约的内容。这个约的内容有个人，例如他的名为大，有国家成为大国，是普世的，万族都会受到得福。所以呢，由个人、国家、以色列这个民族到全个世界，一开始就不是只是给以色列人的，是给全世界的。所以我们大家要留意到这件事。好了，如果要立国有三个条件，我一个太太可以生个仔，仔有后裔，跟着有土地才成立国的嘛。所以呢，妻子是个关键的人物，是必要的条件。当亚伯拉罕踏出第一步呢，其实是很重要的。因为为什么呢？我上个讲座里面提到耶稣基督一个很重要的教训。人呢就会看到我见到我才信。但逢亲上帝的启示，耶稣讲出来的说话呢，是你信才见到上帝的荣耀。所以亚伯拉罕信心行第一步，离开很多高楼大厦大屋，用砖做屋的一个繁华的城市，从此流离两荡，是要住帐篷，是一个完全不同的生活。他是真的凭信心行出第一步，他凭个信心是对将来的事的有把握，对未看见事他已经知道一定会发生的。咁希伯来斯亦都讲到，冇信呢係得唔到神嘅喜悦㗎喎。即係原来你信上帝呢，神係好开心嘅。所以呢，后来我哋睇到呢，神係当亚伯拉罕呢係朋友嚟嘅。唔单止係佢拯救嘅人，係朋友嚟嘅。所以佢所多玛要毁灭所多玛嘅时候呢，神都同佢讲。咁佢哋，我哋信係上帝嘅存在，同埋上帝係会赏赐寻求佢嘅人。好啦，佢离开咗嘅时候，但係呢，虽然妻子是一个立国的条件，是必要的条件，但很快脆呢，他走过第一步之后呢，跟着就很快跌倒了。去到第十二章看到亚伯拉罕的不信。当时呢，他去到迦南地的南方，叫做南地，那里饥荒很大。那他就走了下去埃及。这里是什么呢？我指一指个地图。这里就是迦南地，这里。埃及就是这里。这里就很富裕的。有很多河流，所以这里很富裕。他落到迦南地的南边，这里有灾荒。他不是走回上去，他走了下这里，因为这里很富庶。但神是叫他去迦南的嘛，神没有叫他落埃及的。他就走了去埃及那里。那他又落到埃及，他没有问祈求神，就走了去埃及。那有什么事发生呢？他的太太当时还未改名，还是叫做撒来，是一个很漂亮的妇人。那他就担心呢，他说埃及人见到你呢，一定会抢了你做妻子，就杀了我。所以呢，他就叫他太太撒来呢，就说你是我的妹子。因为他亚伯拉罕和撒来呢是同父异母的兄妹来的。当时未有十诫，未有诫命，所以当时兄妹是可以结婚的。他就叫个太太就说，你是认，如果见到其他人呢，就认是我是你是我的妹，那我就得平安，你就可以不会死了，你都可以活存了，这样。那法老见到撒来是这么漂亮呢，就拿了他做妻子，就厚待亚伯兰，就给很多牛羊他。这件事很古怪，如果我想想现在当中现在的人来讲，如果我和我太太行街，有人围住打劫，我跟啲贼讲，我话你攞起我，攞我太太得噶，你唔好伤害我。我谂即刻离婚啦，系咪？但系当时咧，亚伯兰咧就出卖佢太太，为咗自保出卖佢太太。咁但系咧，记住，如果个妻子系一个神嗰个约嗰个必要嘅条件，而亚伯拉罕竟然将个太太系交咗俾人咧，
個約就唔成噶咯喎，所以喺人嗰個角度嚟講咧，其實佢係將呢件呢個約係毀掉噶咯喎，但係神介入嚇，神介入，咁就神咧就降災害俾法老同佢全家，咁法老就知道咧，原來咧呢個撒來咧係亞伯拉罕嘅太太嚟嘅，咁咧法老咧就將亞伯蘭同佢嘅妻子咧都送走，送走咧其實比較上係輕咗啲嘅，其實真係。好像瘟神咁将佢哋赶走，因为你将祸害带到法老同法老一家，因为你呃佢咁，所以法老就叫佢哋走，即系赶佢哋走嗱，呢个系第一次。去到第九件事我讲咧，亚伯拉罕咧第二次出卖佢太太，就系亚比米勒出卖俾亚比米勒亚比米勒嗰件事，咁我应该会再讲去到十二章。呢度咧，我哋睇到一个几个重点啊！原来人对自己人生安危有恐惧嘅时候咧，好多时系会影响我哋对神嘅依靠嘅。就好似彼得喺个海落咗海度行，佢见住耶稣，佢可以冇事。一见到风浪，佢就沉嘅吓。人咧，我哋要留意我哋自己有时有个弱点嘅。对自身安危一嚟到咧，我哋就唔识得去依靠上帝。但系咧，我哋呢件事我哋睇到咧，神系主导。个约嘅内容，亦都主动系保守个佢个内容，所以佢介入唔俾法老抢咗亚伯兰嘅太太吓。所以人嘅唔信同埋错误咧，系拦阻唔到神嘅旨意嘅。上帝系信实嘅，佢讲咗一定会做，你唔做都好咧，好似亚伯拉罕出卖咗个太太都好咧，神系因为神立咗个约吓，所以佢主动介入，系保守翻自己嘅约。好啦，跟住十三章就系。他们这件事之后呢，他们的财富养的牛羊越来越多，越来越多的时候呢，就那些仆人就争水争草地，那就罗德就跟个儿子分家。我想讲一讲这个地图先，这个就是那个现在我们叫死海的地方。当时呢，他们是在这个艾城同埋呢個巴特利呢個地方之間，佢哋有爭拗。咁亞伯拉罕咧，雖然係個 uncle， 但係咧佢竟然俾個侄仔去揀先。咁羅德咧就望住呢一邊，向東邊望，呢度好大嘅平原嚇。咁佢所以咧佢就揀咗嚟呢邊，所以亞伯拉罕咧就留翻喺左邊呢一度，即係迦南地呢一度。羅德。住在这里之后呢，他慢慢呢见到这里草地又多，跟着这里呢有五个城市，五个王，后来四个王打五个王，就是打这五个王，所多玛就在这里。罗德一家呢慢慢住下呢，又搬下呢，就搬了去很繁华的五个地城市，在所多玛那里住。后来呢四王打这五个王呢，就抢了这些人和财物，就在这里这样走上去。亚伯兰咧就喺呢度 intercept 佢哋，就救翻罗德。跟住咧就喺耶路撒冷呢度附近咧，就见到两个王，一个就系撒冷王麦基洗德，一个就系苏顿所多玛王。吓，见到两个王。咁依嚟紧呢两个 chapter 就讲呢个故事嘅。咁亚伯兰咧一个好谦卑嘅人，应该佢系长辈，佢有权话事，但系佢咧就俾罗德话事，你向左咧，我就向右；你向右，我就向左。咁罗德咧举目用一个熟世嘅眼光咧，见到呢个约旦河嘅平原咧系好滋润吓，咁咧就所以佢就拣咗去东边。咁向东边之后咧，就慢慢向南咧，就落到去索多玛嗰度。而亚伯拉罕咧，亚伯兰咧就听到神同佢讲，佢话你所在嘅地方，你举目。东南西北观看，凡你所看见的一切，我都赐给你，直到永远。嗱，呢度我上次提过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咧，原来上帝赐福给人，上帝给人的恩赐咧系冇界限的，是凭信心，你见到几多少，我都给你。你越想要多啲，我越给你。今日一样，如果你想上帝给我哋明白神的说话，明白圣经。你祈求神会圣灵会开你的眼，你越睇越明
你凭信心行的时候，你求神给你信心，神会给更多的你。所以这个就是圣经里面的一个原则，凡是属灵的恩赐，你想认识神更多，神就给让你认识他更多。亚伯拉罕呢听完之后，他这个看见是属灵眼睛的看见，因为这个是永远的，不是只是眼前的。所以呢他就捉一个坛去敬拜。跟着他分了家之分家这件事呢，我们看到呢亚伯拉罕是凭信心，不是凭眼见。他是接受这个条件，永远的地呢是他有生之年他见不到，因为他死的时候那块地都不是属于他的。神很多的应许呢是他死了之后才发生的。但神的赏赐多少是凭信心获取的，所以我们看回耶稣基督讲，凡有的还要给他，即是有心追求上帝的神会给你更多，没心追求的连有都拿了，因为有的要给他更多，没的连有都拿了，所以是很一致的。这里好了，他去救完罗德之后遇到两个皇帝，是一个很特别的经验。第一个皇帝撒冷王麦基洗德，他是至高神的祭司，他为亚伯兰祝福，咁亚伯兰呢就将佢十分之一去献俾呢个神嘅祭司。呢、这个系第一次咧喺圣经里边讲十分之一。嗱，献祭咧，该隐同亚伯都有献祭，但系第一次咧系份量十分之一咧系第一次喺圣经度提出嚟嘅。你留意到咧，亚伯兰咧系对上帝系好慷慨嘅，佢对不义之财咧一啲都唔要。嗱，后来佢见到所多玛王。所多玛王就多谢他、啊、你救回我们，我将人你将人呢给回我，财物你可以拿晒。但亚伯兰做了一件很特别的事、哦、他对所多玛王讲，他说我已经向天地的至高的神耶和华起誓，凡是你的东西，就是一条线一个鞋带我都不要，免得你说是由我令到你富足、啊、很特别的，因为所多玛是一个罪恶的城市，亚伯兰不想跟他有任何关系。这件事呢，我记得 我看他经文的时候呢，令我记起在三十几年前呢，我是 遇一个我小学的同学。当时呢我在、外国做事，回到香港探亲，就跟这个旧的小学同学呢见面。原来呢我们读完书之后呢，他入了一个很大的赌博公司的机构做工。生活是很稳定，好个人工是很好的，甚至是即系唔做到退休都唔休。但佢后来咧，因为信咗耶稣基督之后咧，佢就辞职，唔再一个系赌博机构赚钱嘅公司去打工。虽然呢间赌博公司做好多所谓福利嘅事，但佢唔想同佢有关系。咁所以我心里边好敬重呢一个嘅小学嘅同学。咁所以我睇到咧，在这一件事上呢，我们看到亚伯拉罕的、性格呢，他是敬畏上帝，他拒绝不义之财，他对上帝是很慷慨的。去到第十五章呢，当时呢已经等了十年了，都没仔、啊、所以呢他就祈求他跟神讲，他又说我都没仔，你还给财物我没用的， 我想要个仔的其实。啊，你冇俾个仔我咧，就唯有我个仆人以利以谢咧，就会承继我嘅家产啦。咁样咁，但系神咧今次咧就逐步嘅系启示俾佢睇神嗰个嘅计划。今次嘅启示就系话咧，呢、这个后裔咧系由你自己生出嚟嘅，系你嘅身体生出嚟嘅，就唔系你嘅仆人。而你嘅后裔咧，好似天上嘅星、地上嘅沙咁多嘅。咁呢度讲亚伯兰信耶和华，耶和华以此为他的义，但因信称义咧，就喺度好清楚讲出嚟。嗱，呢句说话嘅重点系咩咧？就系、是、原来喺成个人类历史里边，神提出原来我哋得救，神要拯救翻我哋，系因为信，唔系因为行为。我哋信系信上帝同上帝嘅说话，而今次嘅启示咧，系亚伯兰本身生嘅先至后裔。因信称义就好清楚一个原则。上帝启示出来。嗱，圣经里边咧，亚伯拉罕唔系第一个因信称义嘅。如果你去翻睇希伯来书咧，第一个因信称义咧系亚伯，即系
亚当夏娃的二仔。去到16、17章第六件事呢，就是他们等一年都不够啊，听完知道是亚伯拉罕亲身会生的，但沙拉呢，他的太太以为自己不得，就叫亚伯兰和他的婢女夏甲生，就生了20马利。20马利呢，后来就变了阿拉伯人的祖先，以后都是跟以色列人相争，就是这件事。咁去到亚伯兰99岁的时候呢，在创世纪第17章呢，神在他向他面前显现。这个显现很重要，他将神的约更加扩大，让他知道的内容。第一，开始的时候他强调我是一个全能的神。我想大家留意着，不要看漏，神特别强调他是全能的神。你要在我面前作完全人，即是 blameless 的人。我会同你立约，你的后裔会很多。耶和华亚伯兰就伏在地下度听，我与你立约，提出你是多国的父，要改名叫做亚伯拉罕。跟住呢，有一个新的启示出嚟，国度从你而立，君王从你而出。第一次呢，好清楚讲将来你的后裔里面有个君王出嚟，这个国是永远的，这个约是永远的，而我要做你们的神。为什么要强调全能呢？跟住我们看去看多几个 chapter， 我们就看到原来这个全能是很重要。而亚伯拉罕他的回应呢，你看到呢，整个约都是神主导的，我 I will， 而亚伯兰只是顺服敬拜，他没份参与个内容的。好了，去到神叫撒来改名叫沙拉，他都会变成多国之母，因为君王会由他而出。今次再一次新的启示，更加详细的启示，就是除了由亚伯拉罕生之外，亦都是会由撒拉生出来的这个后裔。但是当时亚伯拉罕的心里面笑，100岁还可以生呢？到时亚伯拉罕撒拉都90岁了，即是说亚伯拉罕是大撒拉10岁，一年之后呢，亚伯拉罕就100岁，撒拉就90岁，90岁怎么可以生呢？经都停埋了，怎么生呢？但是呢，神很清楚说，你的妻子要给你生你一个，为你生一个儿子，也叫做以撒。咁样系由我坚定嘅，唔关你事啊，系我立嘅约，系由神定嘅。去到第十，即系呢一段16、17章呢个经文嘅重点，就系话神第一次好清楚讲，系由撒拉生呢个儿子出嚟，会有个国度，有个君王从佢哋而出。所以你见到咧，人嘅智慧唔能够成就神嘅事，但系神咧系会按照自己嘅主权、喜好和时间去成就他的计划。所以撒拉不知道是由他而生，就找个婢女生出来，他用自己人的智慧去想，但是帮不到神的。我们不需要用人的智慧帮神，因为神不需要我们这样帮他。但神强调他是全能的神，是想做我们的神。好了，去到第18章，今次撒拉不信，我都老了，怎生养呢？他在偷笑。当时呢，有耶和华同两个天使好似人一样去探亚伯拉罕一家，咁就同佢有个对话。咁当时亚伯拉罕已经年老，撒拉嘅月经都断埋，所以咧，当佢哋三人中有一位同佢哋讲撒拉出年有个儿子嘅时候咧，撒拉个心里边笑：我已经衰败，我主即系亚伯拉罕都系老迈啦，我点可以有呢件事发生呢？跟住神咧就对亚伯拉罕讲一件好重要嘅说话，佢话阿撒拉点解喺度笑咧？跟住一句咧系好重要、好重要嘅说话。我想大家记住呢句说话，就系、耶和华岂有难成的事吗？呢个说话咧，成个14个章节有关亚伯拉罕咧，我相信咧系最重要嘅说话嚟嘅。大家记住先，依家我哋睇佢献以撒嘅时候，我哋会再翻翻转头睇呢句说话。有两句说话我们要记住的。第一，就是神强调我是全能的神。第二个说话就是耶和华岂有难成的事吗？所以我们看到呢，神的信实不在乎人信或者不信，
唔在乎人明白或者唔明白，佢哋唔明白，我哋已经老啦，点可以生咧？咁样唔紧要嘅，原来我哋明白唔明白唔影响神嘅计划嘅吓，因为耶和华岂有难成的事吗？去到十九章，神话俾佢亚伯拉罕知道佢会毁灭所多玛和摩拉。咁当时咧，亚伯拉罕咧就同神讲数，为嗰啲人代求。他说如果有五十个异人杀好不好啊？其实今天都是个好多时候我们要看神要说毁灭一个世界，好像洪水毁灭世界一样，我们觉得神都很残忍，有些人甚至是说神是一个 mass murderer、大屠杀，是很残忍。所以呢亚伯拉罕呢就跟神说，如果五个有五十个异人不杀得不得呢？不毁灭得不得呢？神说好啊，但没有讲数，讲到最后十个都没有。咁、那个故事系讲咩呢？故事就讲到咧，原来嗰两神系用嗰两个天使咧，好似男性嘅形状入到去所多玛去救罗德一家。入到罗德一家嘅时候咧，圣经记载咧，所有成个城市嗰啲男人走出嚟围住佢哋一家，就要求罗德将呢两个男型嘅天使交出嚟。交出嚟做咩嘢咧？系要轮奸佢哋。嗱，当时罪去到个地步就话，男性出街都会俾人轮奸嘅。所以我相信呢，如果我们当时男性的人在场就会问一个问题，如果你当你出街的时候都随时被人轮奸，你就可以说上帝你快点动手，快点去施行你的审判，是不是？我们就不会说上帝残忍的。所以呢，你留意到就算以色列人要等四百年做在埃及，为什么？因为在迦南地的人罪未去到满，所以神还要容忍那些人的罪，去到忍无可忍，去到罪恶满贯刑的时候，神才动手去惩罚他们。所以今天神都是原来是容忍我们的罪，但我们不知道，我们还是藐视神的仁慈。所以后来这件事启示出来的时候，亚伯拉罕知道原来上帝是比我们更加公义更加仁慈的。所以他发现上帝总是对的，我们明白不明白不影响上帝的慈爱和公义。去到最后第九次，就是他再一次 为了自保，又是向南地去了。今次去到那个地方呢，就是腓利士人的王亚比米勒，是腓利士人王那个的称号，即好像法老王，法老是一个称号，是埃及人的称号。亚比米勒就是腓利士人的王的称号。他们去到那里呢，又是亚伯拉罕重施覆辙，就叫太太认做个妹。咁亚比米勒唔知道咧，就攞咗佢个太太。咁今次咧，神系再次介入，唔俾佢咁做。咁亚比米勒就同神讲，佢话我冇亲近过撒拉。佢话主啊，连有义嘅国你都毁灭魔咁样。神就话唔系，就是、因为我哋知道你系守洁心清咧，我就神系知道你系正直嘅，所以就拦咗佢犯罪。咁要佢咧系归还翻撒拉比亚伯拉罕，而亚伯拉罕佢话系一个先知，会为你祈祷。咁跟住圣经里边咧讲一个好特别嘅事啦。亚比米勒咧 ，basically 咧就系去公审亚伯拉罕嘅。佢叫晒所有神嗰啲众神仆嚟到，将所有亚伯拉罕嘅丑事讲晒出嚟。跟住就叫亚伯拉罕出嚟，就质问佢点解吓即系害我哋咧，陷我哋于不义咧咁样。咁亚伯拉罕咧，原来咧佢有两个错误嘅。第一个佢话，我以为这地方的人总不惧怕神。他以为神不在这里，人人都不怕神。第二，他说当神叫我离开父家漂流在外的时候，我就会叫我太太就认做我，认我是哥哥。但其实神没有叫他漂流在外的，神叫他去一个地方，是一个应许之地。但是亚伯拉罕要做一个很尴尬的事，他要为亚比米勒祈祷，医好亚比米勒和他的妻子。其实我觉得很尴尬，你想想，如果一个传道人刚刚被人发现他讲大话，跟着上帝要他去为那些人祈祷，即是所有丑事都出来，很尴尬的事。但是我相信呢，他知道这个错之后，对他一个很大的影响。这件事我们看到呢，人的信实都是不可靠的，危险的时候就不靠神的了，我要用自己的方法去解决问题。
但神是主动介入保守他的计划。这件事上呢，亚比米勒是比亚伯拉罕更加正直，而亚伯拉罕是比亚比米勒是公审的。这件事一没有一个妻子，最重要的那个必要条件就没有了。所以你看到呢，刚刚上帝讲完出年今日你就会有个儿子，但亚伯拉罕竟然还可以继续出卖个太太，所以人是不可靠的。好啦，我想讲一讲一个问题，点解神要佢等25年，由75岁同佢讲将来会有好多后裔，有儿子有后裔，点解要100岁呢？因为100岁响人系不能嘅，响人眼中系已经冇唔可能嘅事，撒拉90岁生 BB 系唔可能嘅事，神就要等到唔可能嘅时候彰显佢个大能。要他学一句说话，就是这句说话，耶和华岂有难成的事吗？就要学这句说话。这句说话很重要，因为呢我相信他当以撒出世的时候，他抱住以撒的时候，这句说话在他耳边里面不停响的，我相信。因为这句说话 很重要，在以撒出生之前，耶和华讲过一句说话，耶和华岂能难成的事吗？但是当天使和玛利亚讲他会被圣灵感应，有一个婴孩在他出生，玛利亚都不明白的，天使跟他解释，因为在神每一件事是不可能的。所以这两句说话呢，类似的说话呢，是在以撒出生之前，在耶稣出生之前提及过的，都是跟耶稣基督有关。所以其实 Isaac 的出生同埋佢经历嘅事，佢嘅献祭咧，系预表耶稣基督将来嗰个救恩嗰个关键。所以等25年系要等到响在人不能，你先睇到神系全能。所以耶稣话又话我系全能嘅神。呢件事要等25年，就要让佢睇到上帝系全能嘅。咁亦都我哋睇到喺新约里边咧，耶稣基督系等拉撒路死咗四日，先至要佢复活，等人知道佢真系死咗噶啦，死咗四日，先至叫佢复活，神嘅大能就彰显出嚟。咁如果我哋睇翻成个故事，由离开吾尔行出第一步之后，去到迦南，由二到九开始咧，你留意到咧，二同九好似个开括号、删括号咁样，都系出卖太太嘅，都系将上帝最关键个约嗰个条件出卖。但你留意到呢，无论亚伯拉罕的信或者不信，所有事里面呢，上帝是信实的。这个结构告诉我们一个很重要的信息。今天我们跟从上帝，你不要担心你信或者你信的能力有多少。因为我们信的关键不是在你和我的能力，而是在乎神的信实。整个结构我们看到上帝主导立约和立约的内容，是上帝主导执行和保守立约的内容。约的执行不在乎你和我的能力，是在乎上帝的信实和能力。所以你留意到圣经里面有几次提过，就是说上帝发誓的时候是指着自己发誓，因为整个宇宙、整个创造、整个灵界里面只有上帝是信实的，你和我都可以不信，我们的信是不可靠，只有上帝可靠。所以发誓只可以指着自己，上帝只可以指着自己发誓，因为只是他是可靠，你和我都不可以说自己可靠。你看到就算亚伯拉罕信心之父两次出卖太太，是最关键的约里面最关键的那个条件，他行为会破坏的，但上帝介入保守回，上帝永远都是信实的。所以亚伯拉罕的经历让他知道他的错误不影响上帝的计划，他凭信心不凭眼见的时候他有平安，而罗德凭眼见最后被人抢了所有财物。他明白到他自己明不明白上帝的，所以 他明白自己不比上帝更加仁慈，
他同意或者不同意上帝计划，他知道是不影响上帝工作的。他明白不明白上帝的计划都不影响上帝工作的。啊、所以他只是说，即是上帝讲了真的会发生的，我明明白明知不知道都没有关系的。这句说话耶和华起了难成的事吗？就让他知道上帝是大能的。啊、上帝讲的一定不会不发生，一定会发生。啊、所以他就开始不受自己有限的智慧去限制他认识上帝。啊、好了，训练完成了。跟着呢那个试验 就来到了。嗱，呢度说话咧，我想大家睇一次先。神要试验亚伯拉罕，嗱，我想强调系试验，神唔系真系要去做嘅。我哋知道个故事，亦都唔神系阻止佢做。神个目的呢件事系要试验亚伯拉罕嘅啫，就唔系要佢去杀个仔。所以我哋唔使担心啊，个仔有冇咩啊创伤后遗症？有啲研究嘅研究过啲，其实冇意思嘅，因为咧睇翻圣经咧，就算以撒都系倚靠神敬拜神嘅人，啊，佢唔会惊咗呢个神。他叫他带着神的带着他仔去独生的仔去摩利亚山。那摩利亚山摩利亚地在哪里呢？就是石安山圣殿起圣殿的地方。在历代志和以赛亚书呢提到这里就是起圣殿一个防角石，就是预表耶稣基督。咁呢献上个仔做燔祭。跟着亚伯拉罕点同个仆人讲呢，他们行三日的。行三日嘅喎，呢度亚伯拉罕同个仆人讲：我同我呢个细路仔啊，应该唔系细路仔，因为实际上咧，佢可以孭柴嘅，可能系已经系十零岁噶啦吓，就会一同去嗰度拜，就会翻去一齐翻嚟。嗱，呢度咧中文就唔清楚，英文就好清楚嘅，就系、是、我哋两个去拜，跟住我哋一齐翻嚟嘅。啊，所以亚伯拉罕咧已经同嗰啲两个仆人讲：我同我个仔系会翻嚟你呢度嘅，你喺度等我哋得噶啦，咁样。即是他已经相信他们两个一起回来。咁去到献祭的地方，以撒就个仔就问亚伯拉罕：燔祭在哪里呢？那个羔羊在哪里呢？咁亚伯拉罕答就话：神会自己预备。嗱，我应该会快翻转头讲呢段，我睇埋成个故事先。跟住耶和华咧就当佢献祭嘅时候，耶和华就阻止佢献祭。我而家知道你敬畏神，冇将你个仔唔交俾我。咁跟住咧，亚伯兰举目观看，就见一只羔羊，就用呢只羔羊系做燔祭代替咗个仔。咁嗰度咧，佢就改名叫耶和华以勒，即系神有预备嘅意思。咁耶和华跟住咧，耶和华咧就你既然肯做呢件事唔立，就将你独生子交出咧，我就指着自己起誓啦。耶和华只系只可以指着自己起誓嘅啫，唔可以指着你同我，因为我哋系唔可靠，只有上神自己可靠。跟住就讲祝福佢，将来万国里边因你嘅后裔而听，而因为你听我嘅话，万国都会因你嘅后裔得福。嗱，其实呢件事最重要咧，系神响旧约里边对亚伯拉罕预演将来个救恩，吓预演将来救恩。吓，当以撒问亚伯拉罕呢句说话。燔祭的羔羊在哪里呢？这个问题就是整个人类历史最重要的问题。刚才我讲亚伯拉罕创世纪的故事，由人犯罪之后堕落，怎样拯救呢？救恩在哪里呢？以撒就问了这个问题，燔祭的羔羊在哪里来？亚伯拉罕答：神自己会预备。我们再看回这段经文，我们就看到了佢亚伯拉罕敬畏上帝，佢就嗱，你信就见到上帝嘅荣耀，吓、这个耶稣基督讲嘅，你系先信见到上帝嘅荣耀。亚伯拉罕望到咩？有只公羊，呢只羔羊系边个啊？约翰里边话见到耶稣基督，耶稣基督就系呢个羔羊，上帝羔羊除掉世人罪嘅。原来上帝系将成个创世以嚟嘅奥秘，就是、神嘅救恩。启示咗俾亚伯拉罕，藉住佢个个人，俾个国，再俾全世界知道，原来救恩已经准备咗，预表出嚟嘅。呢只嘅羊代替佢个仔去死，就系、是、好似代替我哋世人罪嘅罪去死一样。所以亚伯拉罕话嗰个地方，耶和华响山上必有预备，
啊，因为将来在山上就是耶稣基督被献祭，为我们所有罪人去死。啊，这个说话为什么我们这么清楚是知道亚伯拉罕看到个救恩呢？见到这只羊是耶稣基督讲的，在约翰福音耶稣基督讲，他说亚伯拉罕欢欢喜喜地仰望我的日子，既看见了就快乐。原来当亚伯拉罕他望到这个献祭的羔羊，肉眼上他见到这个献祭羔羊，但是灵性上的眼睛已经见到将来有个他的后裔，这个的后裔是会祝福万国的，是祝福万国的。啊，所以原来整个故事的重点不是说啊是很恐怖啊，因为为什么呢？其实上帝是禁止人是献祭孩童的，整个无论是以色列或者是其他民族，神是 不准的，因为这件事太残忍了。这件事残忍到上帝只是在他自己身上做，他不想人献祭任何一个人。神是爱我们缘故，他献祭自己的耶稣基督，神圣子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这个痛苦是上帝为我们的罪自己受的。所以我们有时候我们不明白上帝为我们做多少，我们 take it for granted。 耶稣上帝禁止人用人去献祭，只可以用他一次，就是圣子耶稣基督为人的罪去死，为你和我的罪去死。这个就是唯一一次上帝是接受的人的牺牲。但是这件事呢，亚伯拉罕他敬畏神，敬畏神即是说他以神放在万有之上，他信的时候就看到神的荣耀，神就将整个历世以来最重要的奥秘，就是人的救恩，在这件事上启示给他听，藉着他一个个人启示给以色列人知道，也都藉着以色列这个国启示给全世界知道。现在我们在新约里面有福，我们已经看到整个故事的发生。所以新约里面讲到亚伯拉罕所信的是叫死人复活的上帝，从无变有的上帝。什么意思？死人复活从无变有，就是死人复活，就是说他相信这个救恩，这个救赎从无变有，就是知道这个神是创造的上帝，是救赎的上帝。我们人无可指望的时候，因信都有指望，这样因信称义。所以我们说他是信心之父，因为他经历过成功与失败之后，他明白到神是主导神 的约，神主动保守他诺言。我们信我们的错误不可以拦阻神的旨意，只有神的信实是可靠的。所以他献杀以撒的时候，他知道这个上帝是可以叫死人复活的，他相信救赎，他知道这个神是从无变有的，创造的神。所以他不知道上帝怎样有什么方法，但他相信神会将以撒交回给他，所以他就很淡定地跟仆人说，你们在这里等我们，你和奴仔在这里等我们，我会跟这个仔拜一拜就回来你们那里。他知道他们会回头，但他不知道神怎样将他仔起死回生，这个他不知道，但他相信。所以我求 summarize 我亚伯拉罕的经历，我们信不信不紧要，所以你不要担心我有信多少能力，人家有信有多少能力，整个信是基于神的说话，神的信实。只有神是信实，所以神是只可以指着自己起誓，因为他所讲的一定会发生，我们信不信没关系，但是我们信就会见到神的荣耀，没有信我们得不到神的喜悦。我之前讲过凭眼见只是眼前的事，但是凭信心属灵的眼睛是基于神的话和信实，我们超越时空，我们看到将来的，好像亚伯拉罕这样，亚伯拉罕所有的应许他是死后才发生的，他在生的时候他见不到。所以我去到结论的时候，我们一样，我们今天呢，我们其实行这条信心的路呢是一世的，但是我们知道就是要依靠上帝才有这个能力。对我们今世的人来讲，我们的盼望，我们信经历过神启示以前的事都是信实，就算以色列国
由亡国复国都是应验的时候，我们凭信心就望将来耶稣会再回来，我们人会复活受审判，跟着活着信耶稣的可以去跟神一起有新天新地。 我分享到这里为止了，我想我要、可以打一答问题，如果 有问题的话。我想问回之前的问题、之前你说、那段之前一个人有问的，咁你话我哋嘅信心，我哋可以求 ，correct 啊，要求。但系系估嗰个人信咗主之后，佢停留嗰度，系神，你话神都会攞走佢噶，攞走。我想攞想清楚系攞走乜，同埋喺边个 chapter 嗰度会睇到系讲呢个金句嘅咧？我都想去知道。当 我第一次讲座的时候呢，就解释过撒种的比喻，因为耶稣基督讲撒种的比喻是比喻当中最重要的一个。撒种的比喻里面之后呢，有提到就是有的，凡是有的会比更多，没的连有都拿埋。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撒种的比喻里面讲四个土壤，这四个土壤是讲四种不同的人的心，对上帝说话那个心态。只有好土呢，是那些人是得救，就是说只是那些尊敬神的说话而接受跟着顺服行出来的人，就是那个好土，这个是人心，是尊敬神的说话接受神的说话的人。而听到的人很多的、很多听了道，甚至在教会里面读书，可能上堂读过圣经，但是他们没有反应的。因为为什么呢？有些人是心硬的，他听完人家跟他讲圣经，他是有些是 很鄙视的，鄙视圣经的。有些听到都觉得圣经挺对的，但他没有心追求，就好像浅土一样。有些人呢 听完福音都挺好的，但是他现在很多名利富贵，他要想要，他不得闲去教会听到，那些是在荆棘里面。这些人是不得救的，因为 他没有尊重上帝的说话，没有将神的说话圣灵入他的心里面，改变他的 transform 他的生命，将他的灵魂苏醒，重新去学习回即原本上帝做我们那个的样式、所以那些人呢听了是拿走的。因为为什么？他可能听了很多道，可能他自小中学小学都在教会的学校读书，但 他没有尊敬上帝的心，所以他听了的道都等于拿走一样，因为对他来讲没有反应。我知道你讲的意思，就是那些是未信的，但是听但未信的，是的，没错，那些就拿走。是的，即不是说那些是、信了之后、去停留的位置、即是没有去、成长。是的，没错，不是讲那种的那些。是的，如果一个人真的被圣灵重生过的，是的，是的，应该就不会拿走。他就会有个心去追求，但他追求有些是可以很慢，有些可能他不长进，就算得救的人都有不同的情况、所以呢 一慢的时候，神就说，耶稣基督就会说小信的人、即还有很多人学的。我想问一下、你说那里的是、哪个 chapter 和哪个的，哪里你记不到？ 你看撒种的比喻，是的，是的，撒种的比喻，你记得在、撒种的比喻，你看回我第一堂、我开一开来看撒种的比喻、这个比喻 有几段经文都有讲的、在马太啊十三章十八节，马太啊有几段都有的，是不是啊？许教授，我看到是十三章，是那里会有，但是它有几段的，几段都有讲的。我马太十三马可四
佢有写埋马可四章系啦，冇错，三到系啦，有三系啦，冇错，有三个福音都有讲嘅。路加福音八章十一到十五系啦，冇错。姊妹听到吗？系八章十。这个嘅神学原则好重要嘅，即系话咧，我哋有心追求神，就会俾我哋认识更多；冇心追求咧，我哋冇生命嘅。所以沒有一個真正重新得救的人是會沒有改變的，因為你記住上帝在一個罪人當中拯救一批人出來，這批人的目的就是他拯救那些是甘心樂意想跟神一起將來向天國的人，上帝從來沒有強迫人去跟他的，所以如果 你跟上帝的關係 是在拉拉扯扯，你不想跟上帝，你很想要這個世界其他東西的，你要反省，因为你未必是那些已经得救的人，因为所以我们看圣经就是反省，反映回我们的属灵光景。所以我第一次讲绵羊和山羊的比喻呢，就是想大家知道，即我不是告诉你你得救或者不得救，而是看完那些神的说话很严谨很清晰也都很严厉的警告呢，我们反省回我们自己是什么光景。因为没有一个基督徒是我相信上帝是拯救他入天国，跟着拯救了之后等入天国，什么都不做，没有一样东西的。多谢。我收到一个问题的问题。有些人在信心的途中呢，或者因为神听他的祷告啦，或者因为他自己经不起这个试炼呢，而失去了信心，甚至乎呢是不信。那在这么多的例子里面，我们作为一个的弟兄或者姊妹，怎样去挽回他们呢？我想有些，如果有些在教会的弟兄姊妹他离开了教会，我想只可以我们是劝戒和鼓励他，因为如果他可以看到我们人生的寿命都是有限的，其实即知道我们现在是一个旅客，这里不是我们永恒的地方，永恒的地方在天国那里，咁你将神嗰个启示重新提醒返佢，如果佢见到嘅，我相信佢都会，如果佢真係得救嘅话呢，圣灵都会感动返佢返转头。如果佢唔真係唔返转头嗰啲，可能佢以前只係有教会嘅生活，佢都唔係重新得救嘅人。我觉得只可以鼓励佢重新即係提醒返佢圣经里面嘅教训。有没有其他问题？阿伯教授，我想请问呢，神跟亚伯拉罕讲话要做完全人啊，完全人是其实是怎样的？ OK， 他完全人呢，如果你看回最后神怎么称赞亚伯拉罕，你就知道他什么意思了。敬畏神，这里就有答案了。什么叫完全人呢？敬畏上帝的人就是完全的人。不是说他没犯错，明白吗？好像我上次解释约伯一样，约伯一个义人，义人都会犯错的。但这些人犯错了之后，他知道自己犯错会回到神身边，他会敬畏上帝。这些就是完全人。所以我放大了这个字，敬畏上帝。即是 他将上帝摆在万有之上，高过他的仔，在这件事上。所以整这段经文呢，我们记住呢，一定要是跟耶稣基督的救恩一起看，那你就看到那个重点。因为呢，如果只看那个故事，就好像觉得是很残忍的部分，其实这部分其实 不是重点来的。因为你看回以撒以后的生活都是敬畏神的，他没有因为这件事离开神的，所以那些人去研究一下他有没有什么创伤后遗症，那些其实完全是看不到个重点。在这里个重点就是
神是预演了一次创世之前已经预立的救恩，所以全部是即系 imperial， 我哋叫做吓，即系啊，将耶稣基督嘅降生嗰个救恩同呢段经文睇，就喺旧约里边，上帝已经系预演咗一次俾亚伯拉罕同埋以撒都在场吓，睇到呢个救将来嘅救恩会系点样。虽然佢唔知道个 detail 吓，嗰个细致嘅嘢佢唔知道，但系成个好似一个故事咁话咗俾你听。将来的救恩是这样，神是预备。所以以撒问这个问题很重要的。就是 who saved the world， 其实简单来讲哪个拯救全世界，哪只羔羊可以拯救全世界。亚伯拉罕就说神会自己预备。这里如果看回那个 parallel， 他望到的，这个说话是耶稣基督讲的。亚伯拉罕望到这只羊，他就说见到耶稣基督。就是超越时空。看到他后裔就是个救主。刚才讲到又说神去试验亚伯拉罕，嗯，那是不是神不知道他会不会就是 pass 呢？或是神都应该知道他是会 pass 的，但是他是试验他，但是神是这个很好问题。神就算全知都好呢，他要那个重点是要我们去经历的。是要我们去经历神那个的信实。他要他明白耶和华是全能的神。耶和华岂有难成的事么，就是这两句说话他要去明白。所以亚伯拉罕很奇怪的，其实我觉得整段讲圣经亚伯拉罕的故事最重要就是那两句，他立约的时候跟他说我是全能的神，耶和华岂有难成的事么，这句说话就是对亚伯拉罕说为以撒出生，对玛利亚说为耶稣出生，同一句说话，同一个意思，两件事都在人眼中是不可能的，要去等25年，等到他在人眼中是不可能 humanly impossible， 才看到上帝的大能。所以你和我今天我们走一条信心的路呢，你不要怕说我有信心我没有信心，因为那个不是重点。你和我过一个基督徒生活，那个重点就是上帝是信实的，他拯救我就拯救到底，就因为他的信实令到我够胆走出这一步去跟他，因为我跌倒他会扶回起我，如果我是真心跟他的话。所以我们不用大家比较，我希望有你的信心，这个完全都不需要。我们大家一起所有跟从上帝的人，就是定睛是上帝的信实，定睛耶稣基督十字架上的救恩。即是上帝已经同我哋做晒，耶稣话成了就成了，佢做晒㗎喇，唔系靠我哋，如果靠我哋就死啦，係咪？你睇返亚伯拉罕作为信心之父，由开头出埋个太太到最后都系出埋太太，係咪？佢成个 training， 成个训练开始又系跌倒，后尾又系跌倒，但佢经历咗之后仲有一年时间等个仔出世去反复思考佢一生嘅经历，神点样带领佢。他记住上帝那句说话，上帝我是永恒的神，全能的神，耶和华岂有难成的事么，当他抱住个仔的时候，我相信这两句说话就在他耳边不停出现。有没有其他问题呢？我姓陈的。是陈先生。就許教授，就我想问一问咧，有啲人咧成日，有啲朋友咧成日走嚟问一个问题，就话咧佢见到有个人直情咧信咗耶稣，佢就信咗耶稣噶啦，信咗耶稣之后咧都几好，咁啊过咗一轮之后咧，突然间咧有一段时间咧唔知做啲咩事啦吓，咁啊就直情唔信耶稣，公开咁话俾人听，我信耶稣啦。是我即是否即是我个人信错咗啦，或者是明白，搞呢咁样，类似嘅问题就係话
突然间有个人逼住你，如果你即系我攞把枪指住你，你咧就你信耶稣咧，我就枪打你啦，即系或者啲咩迫害。系系系。于是就有人就即系譬如我哋近时好多传道人都咁样啦，咁啊即系喺逼害嘅时候咧就即系又话唔信耶稣，结果咧就。即係個情況係呢部分，雖然我哋真係唔知道佢會唔會得救啦。不過如果用你頭先個講法，係點樣去解釋咧 ？OK， 嗱，真正得救嘅人咧，係即係神已經拯救咗嘅人係一定得救嘅，係嗰啲甘心樂意嘅人嚇。所以頭先你提到第一個例子就係話嗰個人佢開頭話自己信耶穌，跟住唔信，其實佢第一次話信耶穌都係假嘅，佢都唔係真心嘅嚇，因為真正信耶穌嘅人。我要强调多一次就是甘心乐意跟从耶稣基督的人，不是勉勉强强的人。所以他还在这里说自己不是的时候，其实 他本身已经第一次他说他以为自己信耶稣，其实他没有信过耶稣。因为真正撒种的比喻讲得救的人是那些心是尊敬上帝说话的人。那些才是 好的土壤。那是好，就是尊敬上帝的人心就是好土。咁如果一个人佢已经系否定耶稣基督嘅，佢就唔系好土吓，咁佢就本身系唔系，我相信唔系得救嘅人啦吓。咁第二个问题就系话，如果一个人俾人指枪指住，你仍系基督徒就开枪杀啊？咁呢个问题咧，响之前嘅讲座我都系答过嘅。咁个答案咧，对我嚟讲系点咧？就系我会求神怜悯我，当时系有勇气承认我系基督徒。嗱，我可能会死嘅。most likely 我会被人枪毙的，但我求神给我有个勇气去认，因为这件事我是跟 我三个儿女都谈过的。那时很多年前那些即是在中东捉了一些小孩子，如果你认是基督徒就开枪杀先，是不是？那我们家里都谈过这个问题。那我不可以告诉你我是属灵伟人，我一定会说得，但我会祈求神给我有勇气去承认，如果神救我的，我就得到拯救，即是肉身上不用死，但是即话不然，即好像但以你那三个朋友那样，就算神不救我，我都是敬畏上帝。这个是我的祈祷。如果到时发生就是这个我的祈祷，得不得就希望到时神圣灵感动支持我。有没有其他问题呢？如果没有，我想解释多一个观念，希望大家明白。我讲到新天新地和地獄，我过往十几年在监牧事工里面，那些囚友有时都说，Ron 你不用解释给我们听地獄是什么东西。我说在赤柱监狱里面夏天35度的时候，有曱甴有老鼠就是地獄。我说不是，我说你看圣经，很多时圣经耶稣基督是用火或者是用虫去形容地獄。因为点解咧？当时喺耶路撒冷响圣殿有好多献祭，吓咁烧净嗰啲动，用火去烧啲动物嘅尸体，咁就耶稣用嗰个形容个地獄，跟住形容嗰啲虫，因为咁啫，嗰啲尸体咧系俾啲虫即系腐朽嘅时候俾虫咬，咁耶稣基督就地獄就系好似一个咁不堪嘅地方。咁但系真正嘅痛苦咧，唔系话地獄系一个焗炉要嚟去折磨人嘅地方，即系神整定好多工具，好似上刀山落油锅咁，唔系嗰个概念。如果我哋睇翻耶稣基督被钉嘅时候咧，我哋就知道咩系痛苦。当耶稣基督俾人哋钉个戴个冠冕，俾人用有勾嘅鞭去打嘅时候咧，耶稣基督系冇出过声嘅。他想在钉十字架被人钉穿手脚，他都没有说痛的。整个过程耶稣被钉，他只是痛过一句说话，就是父啊，为什么要离弃我？父啊，为什么要离弃我？将来在地獄呢，今生的人未想象到的，因为呢，我们在现在，上帝说，好人坏人都有神的祝福，有太阳，有雨水。所以不得救的人还在享受上帝那种祝福的，现在去到地獄就是没有神的地方。到时呢，那种痛苦就是当初神要拯救我，我享受了很多经历过神的福分，
但是而家冇，但我冇得翻转头。最痛苦就是上帝离弃我，冇上帝的同在，那个是最大的痛苦，在地狱里面。不是啲火烧啊，唔系嗰啲虫咬，即系耶稣基督用嗰两个地方去形容地狱系一个点不堪嘅地方，最痛苦。耶稣基督一句说话：上帝点为何要离弃我？有冇其他问题添咧？请问，啲时间有限啊，仲有几分钟吓？之后咧，我哋会做个 YouTube 嘅，咁如果大家有兴趣咧，我哋会将个 YouTube 嘅 send 俾大家。好啦，咁我哋。请许教授带我们祈祷结束。OK， 好好。天父，我们感谢你可以今天有很多的弟兄姊妹在世界不同各地都是一起 去聆听神你的说话。就是我们感谢你是创世以来已经是为我们预备好的救恩。赎罪的羔羊你已经是准备了，是藉着耶稣基督是为我们死而流血。神求你是给我们有信心，在我们的属灵里面是走多一步，叫我们够胆的去领受神你的信实，在没有希望当中，凭着信靠，凭着信神的信实，我们有希望。我们求你是祝福我们每一个今天明白这个道理的人。我们这样的祈求是奉我们救主耶稣的名，阿们。多谢教授，多谢教授，多谢教授，多谢教授 ，Thank you， 拜拜，拜拜，拜拜。